的，真的吃不腻。对，就是这个吃，好的，那个吃，风味又好的。所以我们可以说，清甜偏多一点，但是你如果说要我们单卖清甜，对不对？我们暂时没那个产量，暂时没有那个产量，是的。产量。感谢支持，感谢支持啊！没有点关注的小伙伴也可以先关注我们，我们是一直种地的，也可以一直看到我们在干农活，看我们摘东西啊。出来没有 A 说现在吃红色的很好吃呀，是吧？是吧？就是你要有比较啊，是不是？是的，你要有比较才能知道，你就每个都有每个的特点，每个都有每个的优秀，是吧？没错，欢迎大家！哇塞，你这桶里的颜色好好看哦，是吧？是的。就是很艳，这个颜色就是很艳，就跟打蜡一样。对，没错，打蜡一样。是的，就是自然成熟的，它的颜色都好看。但是实际上你看呢？实际上我们哪有什么去打蜡？对呀，是的呀，你看看。如果我在这个树上就直接打蜡，那不这个树不要死掉的？对呀，番茄树不要死掉。是的，所以这个大家可以放心，我们自己都是摘了就直接吃的。这个色泽鲜艳，种番茄中挑出来了，挑成熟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是挑成熟的嘛。没错。你说这种它也能放熟，对不对？是的。放熟的后果是什么？它的那个光泽没有光泽暗。对，是的，就没有现在看到的，包括它的口感都没有那么好了。摘的熟一点啊。可章说买了，感谢支持，谢谢小伙伴信任我们。对的，买回家不会让你失望的。我的番茄都是很有口味、对，感的。是的，很有口感。我们家就是主要做的是口感番茄，就是想让大家吃到新鲜、健康、放心的。对呀，是不是？是的。口感番茄。感谢送的小星星。口感番茄嘛，对不对啊？你说番茄口感是什么样的？就是酸酸甜甜，对不对？甜度可以高一点，但是酸味不能少。没错。你说有些小伙伴说，咋卖的呀？49.9块是到手4斤，我们发顺丰。你今天下单是我们明天早上摘了之后再给你去发货的。就你我们明天发的话，你后天上午就能收到了。是这样的，对，是这样的。因为我们现在摘的是我们要去送货的。哎呦，你看这个亮的嘞！哇塞，看看我来瞅瞅，是不是很亮？这个颜色真的好好看。你看它没有熟的就没这么亮，对，是的。所以我不摘嘛。是的，就是要摘成熟度高的，它才好吃呀。你看下面这一串，下面这串更亮。下面那一串，你看。哇塞，这个颜色亮不亮？是很好看的，是很好看的呀，就跟小宝石一样啊。没错，是的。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直播间哦！欢迎。对，欢迎新进直播间。就是要摘的熟一点，其他没什么花头的要求，就是要熟。你看地嘛控制的干一点。对，你看干泽泽的这个地啊，地嘛控的干一点，对，是的。摘不摘的熟一点？没错。那有什么呢？对呀。你要弄好吃吗？就是这样的。是的。你说你弄好了，种好了，它产量也不是特别低吧？对呀。也没有说哪个人说我种的很差吧？对呀，是的呀。有小伙伴买了我们家黄瓜啊，就是那个，感谢支持，就是这个要那种感觉，我跟你说，是的，感觉到它可以吃点肥料，就给它点肥料吃，对，但是给它感觉它渴了，渴的不行了，你就给它点水喝，是的，这个都是经验，你让我说怎么种，我还真不知道。这个种地都是有经验的啊，就是日积月累。你要把它写成种番茄的手册，对不对？我写不出来的但是我要到你地里去看了之后，我就知道这个番茄怎么种了，你该怎样了。对，是的。虽然说不是大师，但是基本上都会。对，你好歹你种了10年了，是不是？对呀，哎呀，这个都是坑都踩过了啊，对，包括选种子的坑都踩过了。所有就不敢说所有吧，就是大多数的坑都踩过了。对，怎么样种差了，怎么样空谷了，怎么样裂果了，怎么空包了，是不是？对呀，都踩过了，这些坑都踩一遍。你要是还能坚持下去，你就能干。那你可以了，那你就种得出来了，那你就能种得出来，跟我差不多的。没错，是不是？是的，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。现在我们在摘的是什么颜色？红色。又是一串亮亮的红色。又是一串亮亮的红色。感觉现在番茄比冬天的甜好多。这次收到的黄瓜里面给了2个特甜，感谢啊！谢谢小伙伴。对，就是这样的，那跟冬天没法比的。那跟没法比的。冬天我们一直都在说，春天的小番茄那可以嘎嘎乱杀。冬天我们卖番茄，我们都没底气。对，是的，可以多一点绿色吗？可以的，我尽量给你多一点绿色的啊。对，没问题，放心好啦。是的，让我们纯去挑绿色，咱们做不到，但是这一点小要求，稍微多一点可以的，可以满足的啊。没错，感谢小伙伴的下单哦，谢谢。是不是丸子？绿色的也甜吗？绿色的肯定是甜的呀。绿色的跟紫色的是
会甜一点。不是这个绿色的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没熟啊，老铁们，这没熟。我们有一个那个绿色青甜2号的那个品种是甜对，是的。可能有些小伙伴就觉得这个是绿甜的，这个没熟，这个是不一样的东西啊。是的，是不一样的东西，在另一个盆儿。对，在另一盆还没摘。小伙伴说是不是绿色最甜？绿色跟紫色的糖度，在那几个品种里面是的，算是的。